你他妈暗算我，我早知道你是这么忘恩负义的东西，我把你饿成干鼻涕扔到大街上去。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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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我所想，我那刀总不学的不好，至于这样？揍爆！你想想，你他娘怎么给我劈的尸？啊，劈尸？啊，您说的那擂鼓四通啊？哈哈哈哈哈！